紫底金字贺年卡，一只肥嘟嘟金黄色不倒翁身形的长耳兔，面带笑容降落在中央位置，原地弹几下，然后左右摇摆，两张倒转福字的挥春亦同时从天而降，停留在半空中转动。贺年卡左右两边卷起的一副对联，徐徐向下拉开，右边上联成挥启到跨障碍，左边下联兔跃福字迎新禧。兔仔的左前方有三朵大小不一的粉色桃花灿烂绽放，犹如风车迎风转动不停，右面有一个以铜钱图案砌成的金色半圆运转不息，桃花上方金色字写2023癸卯年，半圆上方写敬祝新年进步，身体健康。贺年卡的底部是本会好似一只眼睛，连中英文会名的会徽，以及香港盲人辅导会 The Hong Kong Society for the Blind 致意。